这是刚收到要检测的机器哦，型号是兴业的 XP-Q901C。那现在里面没有放纸张，哦，开机的时候它会出现缺纸灯，哦，然后这边并且这边会闪烁缺纸啊。我们打开盖子之后呢，我们放入纸张。接下来我们把那个盖子关闭的时候，注意灯号变化。哦，这时候它的灯号出现快闪。好，然后你按任何东西是没有反应的。好，这是机器的状况。